后剩一点点，每天进步一点点。让死去的鸟儿再次高飞天空。藉着动物标本包质数，一组研究人员成功的将死去的鸟类化身成无人机，让他们的祖先在天空中俯视着地球。虽然这听起来有点恐怖，但团队成员坚信这类无人机未来可以被用来在不被察觉的情况下观察动物。然而，正如美国航空航天学会 SciTech 2023论坛所披露的，同样的动物标本剥制无人机也可能被政府或军队用来监视人类。这种被称为扑翼机的无人机是由一组拍打机翼和机械螺旋桨提供动力的部件所组成，它们的设计灵感来源于鸟类的飞行方式。鸟变机，科学家将死鸟复活为无人机，在科学家的巧手下，鸟们的羽翼重燃生命。最新的科技进展允许研究人员重新设计已逝的鸟类，而非仅使用人造材料来制造无人机。美国新墨西哥理工学院的 Mostafa Hassanalian 就是这位能工巧匠。在这项研究中，研究人员将部分动物标本剥制的鸟类和类似鸟翼的人造无人机结合在一起，制造出看起来和动起来几乎和真鸟无异的鸟儿机。研究人员还使用了 3D 扑动和空气动力学模拟器，测试重新设计的模型如何在风中拍打翅膀。研究人员写道，这种做法允许我们实施扑翼机制，测试扑翼无人机的空气动力学。然而，有趣的是，他们还发现这些模型并不是最高效的飞行员。尽管制造这样的无人机很艰难，但他们说它对研究非常有用，可以避免自然界的干扰。据说，有些科学家最近发现了一些新发现，这些发现可以帮助那些扑翼的无人机看起来更自然。据他们所说，他们发现只需改变一些无人机的齿轮零件，就可以使它们更安静、更耐用。研究还表明，通过使这些无人机的手腕可弯曲，可以让它们在飞行中更加灵活。通过同时观察动物标本剥制数和无人机飞行模拟，科学家表示可以为无人机添加许多不同的飞行选项，使它们更易于使用，并让它们的飞行更加自然。科学家补充道，最后的改进是添加支腿，这样无人机就可以在不使用太多电池的情况下停靠和监控。谢谢大家，谢谢，我们下期再见啦。